大家好啊，范德彪，我彪哥的毕生梦想就是开一个全国最牛逼的垂钓园，他没实现啊，别人给他实现了。看看这个钓馆怎么样啊？五星级钓馆，去年我们来过，号称是斥资千万打造的啊。这边是驻徐的，啊，起来就能出来钓鱼，但是我们由于预定的晚啊，这边都满了，没住上。这里边都是驻徐的啊，看看钓场环境。你别说我彪哥还是有那种商业思维的啊，你看他多火、啊、这种模式，只是他生不逢时啊。今天是人均700多斤鱼，然后2180的票价，2180还是2380，我记不住，好像2180的票价啊。700斤上岸，有标鱼，每条标鱼是100，全是高手啊，就网红今天全来了啊。这帮钓鲤是说，是短视频上这帮钓鲤钓的好的，有体格好的，200多斤体格的全来了，就我这100斤小体格，那么仗了仗了啊，靠标鱼上岸，来吧，我们开饵。规矩还是老规矩，基本上北方那个大棚的规矩都是一款肉夹馍和纯虫都可以，但是不允许打窝，不允许散炮。我们这是一款捞鲤鱼的一款捞，今天准备先开一个800。800。哈密八份儿，十六，键盘手，欢迎。水还不是很凉啊，就是好凉，加了大约两盖，不到两盖的量。我说适当的点个两三滴就可以了，这个季节调整一下，要个酸度。要有我们加到一杆，水真挺温柔。稀的乎，这样就行了啊，然后这样一会儿收会水正好。抽号，我们也必须要参与一下啊！都抽完了，最后一个剩的我们。大鞭，还大鞭呢，搁这大鞭呢。17、18可不大鞭啊！真是大鞭啊！剩个大鞭，哎呦我的妈，剩个大鞭，少。这点子行啊！刮手不舍得钱，要不都给他铺满。但是今天高手多，大鞭也不见得是多好，可能给我白扔了啊！人都200多斤大体格子，就我100硬吧点儿哈。开杆了，我先找个底。我的飘，邪不愣登就给我拽走了，我都没找着底，先拉点握着。起来是3米啊，4.0配2.5，飘下不去了，飘下不去了。小鱼儿小啊，算盘也飞的。看看我们肉夹馍的小状态啊，还行啊，哎呀，典型下不去漂啊，
玩不上了，我得不行，明天就只能去让张哥下来给踹一个。刚才跟他说好了，我明天要玩就踹一个。别掉下去！我不能掉下去。完了，那个怎么老进不来呢？一个是一个呗。是吗？喷我一身水，我现在不知道底在哪儿，杠肚。看，杠上。飘有点失小了，你知道不？下不去嘛，你没看？那飘的再大点，吱就下去。哼，飘下不去。磕的话得背三根杆子吧，这么说。我是想飞的，你聊他跑了。你全貌失了你，我这小体格缠半个小时，瞅着挺凶猛啊。我淋着十一月的雨，听你骂我没出息，为梦想做上了自己，也不要平庸的喘息。我要的并不在这里，你给的答案没意义，此刻我怎么可以输给你，所以我每一个都选心，就用最轻轻松松的一笔回到你。
跑，全是队儿，下不去了票。一百
我们钓鱼啊，钓了200多条鱼，上来是真爆照，后期是真没口。这第一户是扫的那个，有180-190斤。玩的都没一个人，一户三户啊？也是500多斤。500斤鱼吧。那是你那边？对，那第一户扫。没有，183。就糗呀！吓我一跳！你现在多少斤？小北还入家模式不来了？我干的。不是斤呢？我没看见。底下那斤吗？上面的。底下是斤吗？对。还有两个小标，收拾，下期见，后天，还是人均700斤。